Hello， 大家好，我是大龄猫猫姐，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店铺流量挺好，转化率太低怎么办？三 ，Please feel free to tell us at any time if you need help. Thanks a lot. 不同情况的回复模板。一，买家银行卡已转账，未到账。Hello dear, please don't worry. There will be some time between bank transfer and payment receiving. We will ship out as soon as the payment is done. Thanks. 二，付款途中遇到问题不会付款。This is the payment guide.Hope it can help you if you have difficulty during payment session. Please contact Sharpie Customer Service NY. Customer Service Number 32289899222. Email support at sharpie.com.my FAQ HTTPS Sharpie.com.my FAQ available. Time 9:06 PM. Moon free.SG Customer Service Number 65-6718-2590 Email Support at Sharpie SG FAQ HTTPS Sharpie SG FAQ Available Time 9:06 PM Moon Free 3. 即将准备付款 Dear Please kindly finish the payment Accept or the order will be cancelled Thank you very muchN3 总结整个销售流程，提高转化率。一、详情页的视觉效果。买家打开一个 listing， 首先映入眼前的应该是视觉效果。一个宝贝页如果只有区区几张图片，或者连客服都没人在线，如果换成是你，你也不敢停留和浪费时间。二、价格体系。现在的买家都喜欢对比价格，你的价格不一定要很低，但要在合理价格。如果你的价格太贵，虽然利润高了，但是转化率肯定会受影响。价格定位应该是参考多数销量大的卖家去定位，合理的价格会带来高转化和客观的利润。三、买家评价，综合评分。评价这东西特别影响转化率，无论产品有多好，中差评都避免不了。销量越大，差评越多，看上去好像同行也是这样，你会认为这个不影响。但是假设站在另外一个角度思考一下，如果我必须去处理每一个差评，尽可能的满足不满意的客户的要求，协商删除，让我的差评尽可能少一些，就会比同行多一些优势。四、售后承诺、售后服务、物流体系。如果我很想购买你的产品，这个时候我就会去看一下你有什么承诺，售后服务是什么，用什么物流公司。比如你虽然有很好的承诺，但是页面上并没有写得很清楚，我就会犹豫，或者我得去问你才知道售后是什么，多少天还能退货。五、产品的属性。如果你卖的是一款豆浆机，客户就会很在意你的属性了，比如能不能打水果汁，能不能过滤掉水果渣，有没有其他惊喜。如果你的产品具备这样的功能，但是你只是不断地描述你的质量、售后或者其他东西，但是却忽略了少数客户想要的功能，转化率一样会偏低。六、产品的质量。产品质量每个人都在意，不管是一双鞋子还是一件衣服，我花100块钱买你的，你就要给我100块钱的质量，或者超过100块钱的质量，如果达不到，我可能就不会购买。如何用图片或者文字来表达清楚，让客户放心非常关键。七、产品的图片。产品图片其实很讲究，如果你卖玉镯，你拍的是产品的图片和你拍的是产品旁边加了背景的图片效果是不同的。如果你在玉镯的旁边什么都不放可能没什么，但是如果你在产品的旁边放一块价值几万的贵重产品，就显得你的产品也是多么贵重，客户的感官就会不同，有细节图和没有细节图也完全不一样。八、客服的销售技巧和专业知识程度以及客服如果不培训专业知识就上岗，我想很多客户都会立刻走了，连一个产品简单的问题你回答不上，怎么相信你家的产品呢？怎么放心你们的售后呢？客服要比老板更懂产品知识，因为客服就是销售，是影响转化率非常重要的一环。九、其他因素。
其他因素其实有很多，每一种产品可能都不一样，不能一概而论，但是只有我们卖家最清楚还缺什么需要表现的地方。